哎，俊彦，你在看什么东西啊？我在看我的心血结晶《呕心沥血之作》。你这个月《呕心沥血》做的文章是什么？就是这个星多一，大家有没有看到？长得完全不一样哦！精彩的四页，毫无人场，每一页都给你满满的。长什么样不一样罢了，自己看就知道，真的很不一样。如果你有在关心我的杂志的话，你应该会发现有没有它长得。单字就是你看很丰富，一次就给你这么多，是不是觉得很划算？一次给你这么多单字哦，一刻看清楚，一刻就这么多单字了，我是会觉得学到很多吗？我是觉得很酷啦，可是学生要背很多单字，你觉得他会被吸引到吗？不用背起来啊，这里面有很多单字，就是给你认识就好。这是多义，你知道为什么我要改版吗？因为以前你们都太不喜欢它了，所以我只好改版。我希望你们买单，我很努力在做新的。我想要说，你说以前大家都不喜欢，可是问题是我们的学生现在才开学，他们应该是新接触到这个。那希望你们喜欢，你们没有接触到以前的好，那我们就不谈论过去了，我们展望未来，希望你们以后会喜欢，拜托。崭新格式，然后全新格局，单字焕然一新。哎，我真的很用心做，不眠不休，整整三个礼拜，从无到有。那也感谢这位先生，好不好？我们 credit 他的背影一下。我们的作者，对，作者呕心沥血之作，再加上我们精心的编辑，加上我们今天去考照的那边。那边去考驾照，他不在位上。我们三个人这么努力，然后诞生了这四页，拜托拜托，请支持好不好？好的，感谢支持，谢谢。第几课？哦，第十吧。第十课，拜托，十全十美，第十课。嗯，好认真哦，你在看什么啊？欸、哦，我在写佛入 KTV 单元。For you KTV 单元是什么东西？我们会介绍一些很新潮的歌，然后让大家来填歌词，你就可以配合我们的 QR code 扫出来，然后来看他的影片，然后填歌词。那这次很新潮的歌手是谁呢？就是最近很红的尚恩曼德斯哟。尚恩曼德斯是谁呀、啊？我好像有听过呢。我想应该是因为听过这首歌吧，他最近跟。别人合作了一首非常火红的歌，你是说 Camelia Cabello？ 对不起，没有开玩笑，那段我会剪掉。你说的是 Senorita 吗？对啊，你看点阅次数已经哇超高，超高的。对啊，哇哦！除了我们杂志介绍这首歌之外，大家也可以听听看尚恩曼德斯的歌哟。哇哦，好，拜拜，拜拜。